男团 Seventeen 近来刚结束巡回演唱会，终于迎来休假，而今日成员 Werner 就被发现现身台湾，有粉丝在台北内湖好事多巧遇 Werner 也亲切的和粉丝合照。只见照片中他身穿灰色外套、红色上衣搭配牛仔裤，戴着帽子、口罩，相当低调。如果不是忠实粉丝，应该很难认出他来。而这也是 Werner 继2018年演唱会后，时隔近6年再次来到台湾。消息一出，就让许多粉丝相当激动。不过 Werner 这次来台似乎是私人行程，因此也有粉丝呼吁大家不要打扰到他的休假行程，给他个人空间，希望他能好好在台湾观光，只有能与全员们分享台湾的好。